8月6日下午，徐静蕾发微博晒照，自夸抱娃神迹，去看了老师刚出生的孙女，抱了半个小时都没抱哭，抱功了得，还洋洋得意，配上了两个偷着乐的小表情。照片中，徐静蕾剪着短发，身着黑色连衣裙，一脸慈爱地抱着点点大的小宝宝，一手托着下面，一手搂在上面，姿势虽然不是很娴熟，但很标准，难怪小宝宝不哭。然而见此情景，网友竟然罕见地没有夸赞女神，反而一个个开始催生，什么时候你也来一个，你也好生一个了。对于网友的调侃，徐静蕾给予反击，催生的都不是亲朋友，见者点赞。据悉，徐静蕾、黄立行2009年因合作《杜拉拉》